咱咧食物件尽量爱较齐全诶，咱咧营养成分才会较齐。为照顾银发族的健康营养，草屯石川社区照顾关怀据点特别办理健康饮食讲座，推广银发族我的餐盘以及三好一巧，牢记六口诀，让长辈检视自身营养问题，了解如何摄取均衡营养，落实于日常生活。每一个类别的营养素其实它都对我们的身体有帮助，那希望说长辈能利用这个口诀来吃足我们每一天所需要的量啊，利用一些简单的，比如说像每天早晚一杯奶，每餐水果拳头大，这些口诀的内容，让他知道说我们一天的量大概要吃多少的量才是足够的。那在我们食物获取的时候，我们可以利用哪些方法？那我们也可以教导他们说，我们可以让食物的搭配能够比较营养均衡，而不是只要吃饱就好了。那希望是说六大类食物能够均衡的摄取。仙员唐小芬表示，银发族常因牙齿不好或是食欲差、食物太硬等，常导致营养不均衡。感谢社区的用心，期盼透过营养师的详细解说及介绍，协助长者也能够吃得营养又健康。希望说借由这些口诀的说明，让我们这些长者那在平常的日常生活中能够记好这些口诀，然后把这些口诀实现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然后慢慢的来改善他们的饮食，那也可能借由饮食的一个改善，促进他们一些的身体上面的一些状况能够更健康。石川社区照顾关怀据点为了要让长辈生活更充实，每周都有不同的活动课程，不仅让长辈们可以走出户外一起参与运动，同时又可以和老邻居谈天说地。社区也帮他们准备午餐，不仅全方位照顾长辈，也让外出工作的子女更为安心。我常常说你们来就是这样快快乐乐啊，对啊，不然你都出来来这里你就都创一寡活动啦、手工啦吼，让因安尼有加减有一个知识安尼吼，大家嘛真欢喜。我们的长辈虽然不多但是很踊跃，出席率也蛮高的尽量就是让他们很开心的学习里面有安排很多的课程外面的资源进来，也都很尽量的让他们去学习。营养师建议牢记六口诀，每天早晚一杯奶，每餐水果拳头大，菜比水果多一点，饭跟蔬菜一样多，豆鱼蛋肉一掌心，坚果种子一茶匙，日常生活中只要依我的餐盘比率，并结合口诀达到聪明吃，营养跟着来。记者洪一伦草屯镇采访报道。